我们很高兴，这个从一开始，彭永辉老师就曾经在我们的跨科技的计划里头，跟我们做过一次那时候不是演讲，那个时候我们是一个教师们的讨论。这次能够来给同学们做这样的一个演讲，我本人2次都参加，收获非常多哈。我们接下去的会是2场的老师们的对谈，有2个 session， 每一个 session 每一个单元是2位老师上了对谈。那时间的话是每一位老师会有20分钟，所以加起来40分钟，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有10分钟的时间给同学们问问题。所以我特别向这个许淑萍老师要了一个铃铛，所以要先跟各位的这个发言的老师们先致歉。我想我在18分钟的时候我会按1次铃，基本上我相信，你把前面的讲的东西在2分钟之内做一个 concluding， 我相信大家是可以做得到的。因为时间的缘故，我就做了这么一个决定啊。那当然，我自己开始就要控制我自己的时间，把它压缩的稍微非常短一点。我先请问一下，有多少在座的同学们和老师们是因为参加这个跨科技计划？如果你没听过，就表示你大概参加你也不知道。你知道你是参加跨科技这个计划，而在你的课业里头，或者是你的活动里头，来参加这个今天的 STD 所以请举手。所以不多哈。那你认为你可能是，然后可是你不太确定、不太知道的，有没有这样的人？请举手。也有哈。OK， 这个计划左边写跨科技教育研讨会啊，当然也包括了一个成果发表，是东海这边的成果发表。香槟花州啊，听了这个彭教授这么真诚的演讲以后，要看什么叫做跨科技教育，然后下面还出来一个 STD 加一个3，这边又有一个跨科技生活与学习，生活与学习大家是很习惯的。跨科技我们在这个计划上其实的确是选择了一个学术圈和教育圈里头的一个专有名词，就是 transdisciplinary。discipline 这个字，其实你念大学应该要知道这个字，我们经常翻成学科，就是彭教授他一开始指责学界里头的一个大问题，也就是我们在西方的大学一路学到我们跟着学下来以后，它是一个分科和分系或者分所这样在进行学术活动的一个场域啊。所以大学里头分科是很自然的，你一进来的时候你就要选系，对不对？研究所的话你就要先所。可是这个到了现在，彭教授说了，所有外面的真实问题都是完整的，或者说是全面的。那我们要用一个领域的知识的而且方法来解决问题，大概都不太适合啊。所以跨科技我们用了 transdisciplinary。我相信我们是暂时先迁就在现在大学的状况之下。我们希望同学们离开大学或离开研究所之前，你知道你的学问不能陷在一个科系里头。虽然你的专业是在一个科系里面学习的，可是你的很多的学习不能留在一个专业里头。那我跟大家谈的第2件事情是这样的：我自己在你们这个年纪成长的时候。台湾是一个基本上社会是，我可以说是专制而且单一的。我可以这样讲，就是它整个它的社会层面，不管在政治上、经济上，甚至于教育上，它整个的运作的方式、整个的体制、整个的思维，所有社会是一元的，是单一的。OK， 你们今天所待的社会已经不是一元和单一的。可是我必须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我大致认为台湾的，包括刚刚彭教授是代表学界他也骂了，然后政界他也骂了，产业界他也骂了，不过他的确后面提供了你们一些思
思考的方式以及解决的途径啊。这个我相信他绝对不是在这指责别人而已。那今天的社会是多元的，可是思考的方式还是唯一的，还是单一的。所以我认为我们的年轻人如果在学校里头学习的话，我们可能不能让你们只是在担忧你们出去了以后22K 能不能提升，以及22K 你拿不拿得到的问题。我相信我们应该面对前面比较积极的，整个在学校里头换一个想法。当然，每一个学生的学习的做法，我不是说大家都是要像到凯达格兰大道上面去，学公民课啊，你不必在教室里头学了，你通通到凯达格兰大道上去学好了。我想大概指的不见得是这样子的事情。虽然我相信也有学生在凯达格兰大道上可以学到东西，可是我们到底大部分同学们是在学校里头，所以我相信有很多多元的部分。我们要找到有没有办法有共识的地方，也就是多元但是可以共识。如果是制度，大家只能有一个制度，因为我们是在同一个社会里头的，可是单一的制度却需要有弹性。所以我们等一下的对话会集中在2位老师们他们的想法，很可能有共识的地方，也有对立的地方，也不一定，我不太清楚。好，我就先介绍我们的第一组的来宾。我们麻烦曹副校长先请上。欢迎。谢谢陈总主持人。刚才听了这个我们洪教授的这个演讲啊，在某些方面呢，我是同意的，不过我没有想到那么悲观。我想，当然在政治的环境下，在很多过去的传统种种因素下，我们台湾做得不够好，这是我们必须要给年轻人希望啊。那我们必须要给一些指引。所以我们正面的来看，当然我们有核适的问题，有能源的问题等等的争论。可是我认为最重要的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做节能减碳，这是我们可以做的。我们要谈到永续性，必须要有经济性，有了经济性才能有循环性，这个是我们要去思考的，这是我们可以去作为的，而且不受我们现在政治和环境影响或者产业结构的一些问题啊。我想这个是能够再稍微暗一点，因为我刚在做下面的时候啊，发现看这些看不太清楚，是不是请后面把这个那个灯光稍微再放暗一点。那我今天要跟各位分享啊，因为时间不是很多，我就很快的跟各位报告一下，目前我们在台湾发生了什么事情，东海我们有什么积极的作为。第一，我的题目是建构一个低碳、绿色循环型社会的挑战跟机会。然后我们要谈到台湾目前在永续的物质管理、这个资源管理跟东海的 GREENS 专案啊，这个永续资源的这个资源的管理，这个字好像打错了啊，是 resource 的意思啊。那是我们现在在我们环保署的作为。我们的环保署作为非常的积极啊，我都会跟各位来分享一下，也许各位不是很清楚到底我们政府做了些什么事情。有动。因为时间不是很多啊，所以我就快点跟各位来大概要跳着讲。第一个，到底我们这个世界出了什么问题？我们台湾出了什么问题？这个就是我们要照目前的做法的话，我们台湾或者整个世界是没办法永续的。当然有了挑战就有机会。我们的机会在哪里？我们要做低碳绿色的循环啊，那代表什么意义？跟各位来报告一下。那在我们国家，我们做了些什么？主要是我们把这个我们国家基本上把废弃物当作是资源，我们的观念完全改变了啊，所以是一种 sustainable management， 一种 resource management， 而不是把它当废弃物来看。
东海其实在1年前，我们相对这个，我们来启动那个 REINS project。REINS 大家都以为是绿色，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它是讲的是永续，永续的经济、永续的社会、永续的环境，这3者要一起来平衡的发展，才能来真的来建构我们国家一个永续的一个未来的前途。那真正我们要做的是，要协助我们大台中市、中台湾，甚至到全台湾，一起来建设一个循环型的社会。循环自然就会节能减碳啊，可是，在循环的前提是必须要有经济性。那我最后我会跟各位来分享一下我们的看法跟建议。我们看一看这个投影片啊，其实，在上一个世纪的中叶，在有2个诺贝尔奖的奖主，第一个是高分子的这个发明人，第二个是集体电路的发明人。这2个重要的这个发明呢，对我们现在造成了一个正面的、非常正面的，也是负面的一个影响。在高分子的发明，让我们现在的材料的发展无远弗届，各位的手机里面就有。可是那个手机里面的那个溴化物是我们的致命伤啊！当然。我们的现在所用的任何一项东西里面都有高分子，高分子本身没有错，科技的发展也没有错，而是我们的应用无限上纲，没有去想到它的一些后果。里面的溴化物就是它的阻燃剂，可是我们现在在台湾的河川里面有发现，在喜马拉雅山的高原上也有发现，那代表说一直在累积，那么将来变成我们到底我们生存的空间在哪里？因为它以后非常难以去除，这是我们要省思的。第二个，我刚刚提到了基体电路，基体电路当然它的发展就是我们现在资讯工业的发展，让我们的知识的累积非常快，我们的科技的发展也非常快，经济活动完全以这个几何级数在增加，可是它对我们的资源能源的需求也急速的增加，那造成了我们现在无限的浪费。大量的生产、大量的消费跟大量的废气，那这个我们仔细来想，这是我们应该有的生活态度吗？我们地球只有一个，我们这样消耗下去的话，将来我们留给什么东西给下一代和下一代？我们看看这张图片，这是日本的以前的东京大学，他已经退休了这个杨毛摩托教授，他提出了一个警讯，在1秒钟里面发生了些什么事情？各位可以看出来，1秒钟之内排放了多少的 CO2， 有多少的这个冰山在溶解等等。那这个数字请各位自己参考，它非常的可怕。那在这个整个来看，我们这个现在所遭遇到的环境的问题，其实都是 material flow 跟 energy 的问题，就是这个资源跟能源没有善于加以利用。造成了我们的气候变迁、臭氧层的破坏等等。那这里面牵涉的物质都在图上面都有显示出来。那中间我们就是要考虑到3个因素，一个是，当然这是经济发展的结果，可是社会的公平在哪里？跟环境的正义在哪里？我们另外一张图可以另外看，根据这个图里面我们可以看这些所有的 element， 所有它的物质。其实各位仔细看的话，假使我们不善加利用或者管理的话，很快它就要就要耗尽。在100年之内，很多的资源大概就没有了。那我们留了什么东西给我们子孙？我们再看看这些生态足迹。假使以我们现在的速度来看的话，以西欧的速度来看，我们大概需要2.4个至3个地球。像美国的发展来看，我们需要5个半地球等等。那怎么可能呢？你把它通通加起来的话，我们这个世界是没办法撑下去的。你这个废弃物来看的话，我们尤其是在亚洲地区，逐年在增加，这个一直是给我们地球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警告啊。这些说完了以后，当然大家都会认为说，那我们怎么办？我想我是学化工的，
我是东海第9届1967年毕业的。我想东海的博雅教育，我们其实现在在谈博雅教育，在我们的时代根本没有什么博雅教育，本来就是这样的。我们在读理工科的人，我们必须要去学音乐、学宗教、学很多人文课程。我想这些东西会给我们的一个静谧的环境，让我们去常常思考一些人文的问题。那我们看到这些问题以后，我们应该是正面的去看，只要是有什么地方出了错，我们就一定要去想正面的去解决问题。要去思考到底问题出在哪里，我们应该怎样去改变。在我们看就是台湾必须，因为刚才这个彭教授提到，我们没有资源，我们没有能源。那可是这些资源跟能源在哪里呢？就在我们已经有的存在的这个系统里面，包括我们的废水、废弃物等等，我们要把它转变成我们可以用的东西。可是光是口号是没有用的，我们一定要把它价值化，让它的品质要提升，让它的价值要增加，我们才能有它的市场性，才能有它的循环性。那基本上我们在台湾必须要这样做，为了保障我们未来的产业的发展，我们社会的发展必须要走到循环型的社会。可是现在是不是呢？好像不是啊。那自然循环里面它就会低碳，因为不管你用的 material、用的 energy、用的 water， 它都会消耗能源。消耗的能源以后，我们把它转换成它就是碳。假使说我们能够把我们的生产过程中所用的水、所用的能源、所用的资源 material， 它的量都降低的话，它自然就是低碳的社会。那可是你要这样做的话，一定要有价值的作用，产业界才会愿意去做。所以我们把整个来讲，它是一个低碳、绿色的循环型的社会。那这个从我们的历史来看呢，我们过去当然是用来去丢，它是个现行的经济。可是转变到将来21世纪，我们应该是个循环型的经济，在英文里面是这样 ：circular economy。circular 是个圆的 ，linear economy 是用完就丢，它是 linear economy， 这是很重要的观念。我们在21世纪没有东西可以来把它废弃掉，所以我们讲零废弃。基本上来讲，过去我们是这样来讲说，摇篮到总目希望把它环境保护做好，可是展望未来不是环境保护，我们应该做到环境的保育，从 protection 到 conservation， 它是两个截然不同的观念，就是摇篮到摇篮没有，就是说我们想保育的时候，就尽量少去地上挖东西了。我们不应该去地上予取予求的去挖东西来当做能源跟资源，因为那个是对我们，那个就是我们对环境正义的问题。我们人是没办法胜天，没办法克服自然，我们必须要学习的跟自然相处。我们讲的天人合一其实就是说我们要如何去跟自然相处，在我们的争取我们永续发展的空间。今天东海我们定位为绿色博雅的学校，博雅是要教我们怎么做人，绿色是要教我们的专业，要从永续的观点把它扩充到各个领域里去。我等会会跟各位来分享一下我们现在学校正在做什么。那在这个循环废弃物的管理跟循环公司，这个废弃物里面是广义的它包括液态的，包括气态的，包括固态的，我们统统叫废弃物。那基本上来讲，我们都在把它看成是污染物和废弃物。它基本上原来就是从地球里面挖出来的东西。当我们觉得它没有用以后，我们居然叫它废弃物。可是事实上我们是应该怎么样一定要想办法能够把它转变成 resource 再来使用。在这里讲的是 sustainable resource management， 它不再是废弃物，它是资源。在整个的这个课题也就是说，我们在刚才有提到经济的发展、社会的福祉跟环境的保护，一个是生产、生活跟生态生产呢还包括我们的消费行为。我们常常讲说要三生一体，讲的就是这个生产、生活、生态必须要兼顾，也就是说它必须要灌输到我们的思维里面、我们的价值观里面、我们的生活形态里面、我们的生产行为里面，
一以贯之啊，才能够来做到。比如我们在做研究的时候，我们在做这个设计的时候，我们在生产的时候，都必须要这些观念。那所谓的永续发展，我想这里我就不再赘述，因为它这是 Brundtland Commission 在当初所做的，就基本上是要一方面满足我们现在的需求，同时要不属及后代，我们要顾虑到我们后代的后代的后代啊，要满足让他们能够永续发展。基本上我们看起来有3个大议题，有2个大议题，第一个就是 material 跟 energy， 第二个议题就是 toxicity， 无性的目的。因为假使说我们能够去做一个生产的行为的时候，用更少的能源、更少的资源去做到，当然我们叫做 dematerialize， 就是去物质化。那去中心化的话，就是像我刚才讲的溴化物，我们可不可以用别的东西来取代？我们不能够一直为了求它的功能性而没有考虑到它的这个环境的正义啊。这一章我希望各位仔细的看一看啊。我们基本的观念说废弃物没有什么东西叫废弃物，它是个错置的资源。我们在英文里面讲说 ，waste is not a waste, it's misallocated resource。我这个在国际上常常讲，变成台湾的口号。那这些大家也能争取到国际上的认同。也就是说，我们在这过废弃物把它当废弃物的时候，因为我们没有找到它用对的地方，或者是没有市场，或者是没有这个技术。所以我们的责任是应该怎么样去找到这个适当的技术，找到适当的市场、适当的策略，甚至是政府的法规有需要修改的地方，我们要去修改。我们不能把它认定为废弃物，而应该是变成资源物。这些台湾都在做，我很快跟各位报告啊。那我个人为什么能够在这里非常自信的讲？因为我就是参与者，我是在环保署长期来，我是他们的顾问。在整个来讲的话啊，我们需要改变我们整体的思维跟生活方式。我们过去是大量的消耗，我们现在要以少做多 ，to do more with less， 这个 cheap more with less。那过度浪费的话，变成绿色的消费行为。我想，因为我听到人生好像这个时间已经快要到了，我就要赶快马加鞭啊。那我刚才有提到是环境的保护到积极的保育。还有废物的对待跟资源的管理，我跟各位来说明一下，是所有里面只有个观念，我们做的任何东西必须要价值化，要材料化。假使说你只是把它资源做另外一种回收，它市场上卖不出去，或者它没有什么竞争力，那就是定位的 garbage。我们在台湾其实在这方面做得很好。那我们国家的话，这个永续资源的管理，我想快马加鞭讲一下。基本上我们已经定义这个垃圾零废弃，我们的法规已经修改了啊。我们过去是只有废弃物精密化，现在还有资源再生利用法。这是过去我们台湾最糟糕的状况，垃圾乱丢。那我们后来在阶段性的话，我们设立很多的这个垃圾焚化炉，只是以现在的眼光来看，这个还是不够的。所以我们基本上垃圾掩埋场过去的405处已经把它减到了68处，因为我们在积极推动资源回收。资源回收不是说只是回收，一定要加值再利用。那我们在这个整体的策略上来讲，它有个整体的架构啊，所有的所谓的废弃物都有它适当的去处。我们的各位常常在这个在看到的这个垃圾车来回收这个所谓的垃圾或者资源物，在我们看起来，那个就是在我们讲呢，就是是非一体化啊，包括这个回收商跟家庭，我们是 community 是一组，然后我们的回收跟利用厂是一组，然后地方政府跟基金会它是4合1的制度，里面还有它的 material flow 跟 cash flow 这个一个做法，我可以跟各位这个很骄傲的讲，说我们国家从过去每个人每年的1.1公斤的垃圾，现在已经降到0.48，这个是在全世界第一名。我有一次去这个北美洲去 Montreal， 他们找了8个国家来演讲，很显然的，我们就是第一，以我们的成就来讲。
那这些废弃物不是消失的，而是变成资源物。那么事业废弃物里面也有相当的成就啊，比如说我们在这么多年来，我们现在的这个废弃物的资源化在资源废弃物已经达到80.6%，而且它的产值在每年400亿以上。另外，我们国家也执行了环保科技园区的建设跟营运，那这个是我主导的我当初在公园的时候跟环保署提的计划，那现在环保署当初在主政的人就是成大的张子文教授，他是当时的副署长。这是在这里面，我简单的讲，就是我们在这个做的最好是高雄环保科学园区，还有桃园环保科学园区，还有台南以及花莲整体来讲，我们在这里政府投资了62亿，那我们民间投资了将近200亿，我们年产值大概是350亿，就业人口大概3000人。因为这样的，我们垃圾减少了280万公吨，它分别的有价值公定。各位也想到，这个每减1吨的废弃物，就是减掉了多少的碳？因为假使我们用原物料来做的话，它就是需要很多的碳，它都可以换算的。那我们国家在这个基本上这资源回收再利用法，我们也再把修订。刚才我跟各位报告，我们有废弃物清理法，还有资源回收再利用法。因为这2个法当初是在不同的情况下订定的，中间是有一些冲突的地方。所以目前我们把它再进一步把它修改，叫资源循环利用法，英文再叫 Resource Circulation Act。这个在全世界都没有做到，我们做到了，我们正在做。那这里面基本上我们第一个就是把它定义是资源物，然后实在是没把它当资源物，我们要把它当废弃物，那就是严格的管理。那我们东海大学做了些什么呢？基本上，我们这个东海大学是替自己找定位，到底我们要在这里面扮演什么角色？当然，东海有这个博雅教育，可是我们进一步要做的话是要把它绿色专业加进去。我们希望能够借由这个计划，协助我们台湾建构一个低碳、绿色的循环型经济社会体系。那这里面的这个含的层面非常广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在当中来结合，包括我们的技术、管理、法律，甚至我们的政治系都要参与进来。为什么呢？我们要谈到这些，还有我们的社会系等等，我跟各位来等会再说明那基本上我们是希望东海自己在这个转变的过程中，我们要变成台湾绿色的产业、社会跟环境均衡发展的重要指导性的伙伴。像今天我们在开办的这个跨科技这个研讨会，其实也是我们一个小小的这个贡献希望经过这个组织，让我们往正面的方来思考。那我们的使命就是要建立这些相关的技术，还有它的系统跟制度。我们常常以为很多在做技术的人以为说，我发明的这些技术，它就一定可以来通用，可是其实通常技术只是一个 necessary condition， 其他的制度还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sufficient condition 我们希望能够替我们国家来培养所需要的绿领人才。我们从去年开始起，就是董事会每年挹注了5000万台币，来进行3年的研究，包括我们永续经济里面的绿色能源跟碳资产的管理，还有环境友善型的生医材料。另外在永续社会这边，我们进行高龄化社会的医疗健保、保健服务，还有多面向的环境治理。这个就是我们政治系来参与，还有相关绿色法律的这种法律系另外在永续的环境方面，我们在进行的这个生态修复的经营跟新型化学物质管理，这里面包括我们的生命科学系，还有我们的环工系，当然还有我们的资工系电机系等等，全部都有在参与目前我们已经有着相当不错的一些期刊论文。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这个计划中第1年就向外争取到了4000多万的计划，表示说我们这个计划是被社会上所需要、被产业界所需要的。那在这里我们希
希望在3年后，这个计划结束后，我们就要成立一个顶尖的永续创新跟创业的中心。那我们这里面的这个 roadmap 非常清楚策略。这个大概100位老师里面，我们的互动非常良好，是跨领域的合作。我想这个东海在改变中，东海过去是没有走出去，我们现在要积极的走出去，跟社会互动。简单来讲我们经济发展跟环境的保护，在绿色成长的前提下，它是可以并行的。那我们跨领域的创新研究跟应用，因为在跨领域的时候，我们才会有新的想法。除了创新以外，还有价值，还有创业我想这个是我们要谈到绿色的成长。刚才这个好像有哪位教授提到韩国的做法，韩国基本上它叫做 Green Growth Act， 绿色成长法，它根本把我们温室气体减量法把那个都抛开，直接从我们绿色的成长、绿色的经济去看，怎么样用经济手段去达到永续还有环保的目的。我的报告到这里，谢谢。